國總理默克爾撤回復活節假期封城的措施，並且就決定道歉。默克爾說封城是為了緩和當地第三波新型肺炎疫情，但承認決定太過倉促。他說作為決策人，事件完全是他個人的錯誤，強調要知錯能改，並且向所有的民眾道歉。德國政府星期二突然宣布將下個星期四劃為休息日，要求所有的商店暫停營業，連同之後的四日復活節假期變相是封城五日，但由於執行細節未明，加上沒有公眾諮詢，引來反對。